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可可，又到了本周更新时间。本周更新来到五月的第一周。首先第一个更新的部分呢，就是有比白水更强的恢复剂药水。那贩售的地方是在杂货商店，血盟杂货商店。然后第三阶层做购买，必须要透过30个冥币才可以购买。那在本周的七天分组的如下。那这一次台湾内战的话会是分组四。那如果说要看台韩大战的话，应该会在分组三，因为据说可靠的消息是马普勒跟恶魔都有备降韩国人。下一个的部分是亚丁地。间也是开始调强了，那一二三楼都有调整。那刚刚试打之后，一楼今天差不多来到了差不多接近34万左右，那二楼跟三楼差不多15跟17万，经验的部分差不多跟比黑剑还差一点点。好，下一个部分是梦岛部分新增，终于新增了75等可以入场。在下一个更新的部分呢，傲慢之头开始会掉护身符碎片了，所以能挂的话就可以砍而挂，然后提升傲慢之塔的护身符。那下一个活动，这次的活动是梦岛跟乐园会掉的梦碎片，打梦碎片之后可以去各个的村庄，然后去找那个小孩兑换那个小孩的心，小孩的心四个之后可以做一个爱心凭证，然后每天可以做10个。那爱心凭证的部分呢、啊，有机会可以开到万能药碎片跟红布碎片，然后崩坏的象牙塔进化作战，这是老活动了，一样就是分炎魔跟火焰，跟5分钟、10分钟活动副本是一样的。那这次活动的每日一定要换的部分是魔法娃娃觉醒碎片跟2个象牙塔的宝物箱，那宝物箱的部分可以开到个别的破片，然后去做标志。那接下来下一个部分是秘籍制作，这次来到了伤害篇。那接下来到礼包的部分，那这次给的部分是精灵祝福凭证，这是精灵祝福凭证三个一样，过往一样是可以换符石、炼金碎片。这次有新增一个，就是卷轴祝福卷轴可以换，那一样是三个换一个，八包买满。如果说全部换祝福卷的话，一样可以换到3张，然后再附赠通行证的2张，所以会有5张。好，那接下来换到乐园的护身符补给箱，内容的部分跟上周差不多，包有10箱，然后总共可以买10个，2000钻。好，那礼包的部分新增一个2023的黄金周组合包，那两个给你2个最上级的精选抽，我觉得可以抽到稀有红，附赠万能药制作证书跟英雄卡片制作证书。万能药制作证书的部分，4个可以挑战做3个万能药，两个万能药制作证书可以做一次合成点数。英雄收卡选择证书的部分呢，3个可以做一张红卡，然后可以是自选的，或者是一个换一个蓝卡。那蓝卡的部分都是稀有蓝卡。那接下来换到每日的系列啦，那这次每日系列的部分是来到技能的部分。那这次比较特别的部分，它里面就是只放，就是你再插再插都有一个黄金试验的指针，所以这次黄金试验我就是觉得是可以投资的一个地方。好，那接下来换到祝福礼包，祝福礼包的部分包1300台，那可以买到2张祝福卷，那每周可以买20次。那接下来宙斯药水新增4个可以制作的纸装，全能头盔、木乃伊王冠、鸡粪手套跟黑豹皮长靴。那接下来有个小更新的部分是欧瑞的首领有做，因为因应这次的亚丁跟黑剑三环做修正，有开始调整一些首领平衡，那会不会是调强或调弱，这就不知道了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啦。那本周影片的重点在于，第一个是梦岛的改到75等，那第二个的部分是亚丁地剑的调整，那第三个部分是奇岩城站的分区分组啊，还有就是傲慢之塔开始会打到护身符了，所以记得有空的话就可以去挂。非常感谢各位收看啦，那记得还没订阅的朋友们赶快去下方点订阅，那想看到我更多影片的话，记得点到我频道里面去看哦，还有很多其他的天堂 HW 资讯的影片。我现在每周2、4、6的晚上8点半都会开直播，本周日也会有奇岩的特别直播。谢谢各位收看啦，我是可可，我们下周见，各位拜拜。